好，接下来告诉您，从明年开始，手机通话费可望大降价。NCC 邀请国内各大电信业者讨论明年的资费，并且要求费率一次就调降10%，才能让消费者有感。过去每三年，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 NCC 都会检讨订定电信资费的 X 值。每一年依照前一年的全年消费者物价指数的变化扣除 X 值，作为电信资费降幅的公式，要求业者降价。不过台湾的行动电话资费还是被诟病太高，每年的降价几乎都让消费者无感。由于明年开始又将实施第三波的电信资费管制， NCC 日前邀集了电信业者商讨，不排除解除 X 值的管制，希望能够一次拉近牌价跟消费端折扣后的零售价格。这个虚的排告价把它废除掉，大家都是用一个比较接近实际折扣价，这个消费者也就可以看得清楚，那么希望也能够促进这个竞争之后价格降低，主动降低，我们就不用那个 X 值来强压它的价格。NCC 希望业者能够一次降足，目标是调降10%，同时也要求各家业者往外互打的接续费用从2.15元降到1.15元，双管齐下，从2002年初实施，希望能让消费者有感。电信业龙头中华电信表示，目前还在研议中，后续他对 X 是不是会再做相关的调整或政策，现在还不太清楚。NCC 希望业者在10天内自行提出降价的方案，下个月公布。明年1月起推出新一波的资费降价，全台2800万行动电话用户都将受惠。记者陈淑君、林国煌台北报道。